我阿妈的冰箱贴住一张黄历，上面写今日宜纳财忌动土。但我发现人类的生理时钟比黄历还龟毛。早上7点，大肠经当值，宜排便忌憋住；中午11点，心经值班，宜吃点苦味忌生气吵架；凌晨1点，肝经加班赶工，宜睡觉忌追剧。你把灵芝孢子粉当作紧急避难包，把益生菌当作城市管线维护，把8小时维生素系当作巡逻警卫。但如果你一直在忌动土的时间硬要开挖，再多警卫也挡不住地基掏空。古人看天时才播种，我们看时间才吃饭。你今天的作息是顺天应人，还是逆天而行？我是爱居达，爱让你人生发达。